院长、本院委员，这一次就法官评鉴制度的改革，其中一个重要关键的核心，是增加外部委员的参与。在这件事情上面，时代力量党团跟民主进步党团所提出来的草案，并没有不一样。那核心的差别是在什么地方呢？核心的差别是在于说，当我们所谓的学者、 社会公正人士、由法务部、律师工会以及推出来的法官群体、检察官群体、律师群体以外的六位社会公正人士的时候，接下来到底是交给司法院院长来加以遴选，还是由遴选委员会来加以遴选？刚刚中国国民党的代表 针对这件事情，他们赞同由遴选委员会来加以遴选。那这也是我一直从委员会到协商的时候不断的主张。我这样的主张，事实上是奠基于以前过去提两倍的代表给司法院院长遴选的时候，在实践上面它所产生的效果是什么？在实践上面它所产生的效果是， 大家摊开来以前被推荐的人的名单，送给司法院院长了以后，只要敢站出来批判司法院所要推行的司法政策的那一种社会公正人士，在我们的司法院院长眼中就不再是社会公正人士了。最典型的是什么例子呢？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当过去赖浩敏跟苏永清在推动人民观审制的时候， 有一些人跳出来大力的批判，后来那些人被推举为评鉴委员，送到司法院院长的桌上，最后他就是不会被选。这些具体的例子，其实大家只要花一点点时间去看过去全国律师工会联合会推举了哪些人，那又是哪些人最后受到司法院院长的青睐，就可以看得出来。我倒不会 直接把这件事情上面跟总统做连结，但是光以司法院院长他个人的好恶来决定这件事情，事实上就会让评鉴委员会我们这一次要强化他的外部性、他的多元性、他的独立性的美意受到了折扣。那这件事情我也希望到时候我们的评鉴委员新的修正过的法官法选出来的评鉴委员不会再辜负 像过去一样辜负人民的期待，谢谢。谢谢黄委员，下一位请柯委员建明。